做节目先。先跟大家敬个礼。OK， 这影片呢，我早就想拍了，但以前的我，我的那个心境，我还没有办法做这件事情。现在的我，这个状态我 OK 了，我可以面对它了。就是我要来看我 YouTube 频道的第一支影片，也是我人生当中第一次拍的影片。发 Anyway， 现在就是八年后的明轩来看八年前的明轩他的创作。好，现在来到了我的频道主画面，最旧影片。我 YouTube 频道的第一支影片叫做《爱上巧克力途中》。那时候我小时候呢，就自认我是一个表演者，我立志就是要当明星。反正 anyway， 我就是不知道哪一根筋不对，我就想说 OK， 那我就来拿一下家里的数位相机。然后刚好那时候很喜欢华剧的一首歌曲，我就把它架在前面，然后直接录。我记忆还很清楚，那是我小六的时候做的事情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《爱上巧克力途中》八年前的明轩，他的创作是什么。来，很明显到赞的人非常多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留言功能就被停用，可能是因为系统侦测到太多攻击我的人，所以就自动停用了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来看，开始。大家好，我要唱《爱上巧克力》的片尾曲途中。什么样的爱埋伏在未来，有一个人在拿着号码牌，谁给我的爱天空就快亮起来，浮云在这晴天电台，前一晚的阴霾已经快要被日出刷白，我站在地平线看，You're good，成为盛开的紫菜，我喜欢如此的爱。上去耶，存在电影了就跟看窗外，我们把它看完好不好，尊重一下八年前我的创作。忘记来，忘记歌词，来，一定忘记歌词，现在还在等待，爱，未来没在还是未来，我要的答案还没解开，我不用爱了太快，幸福太空我招架不来，天堂还在荒野之外，途中的意外只是安排，我的相爱到来，那一定我有上去哦，有上去，有上去。存在。哦，你可以的啦，你很棒啊。我要往前跨越，不怕前面还有多少失恋，一直走走会走到终点。先讲，我那时候没有歌词哦。我是记在脑海中，我要的答案还没解开，我不用爱来得太快，幸福太快，我很好，看镜头，看镜头，对，天堂还在荒野之外，途中的意外我是安排，我的相爱到来，那一定会一定会很精彩，有一种爱期待我的结尾是什么？
忘记了。流汗。哦，对不起，刚刚掉了点小失，我的对不起。天哪！哎，这是我的频道第一支影片，其实那时候做的也不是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，我不偷不抢不犯法，但那时候就真的被骂得很惨，也因为被骂得很惨，我那时候走出门，四面八方的眼光都很差，不管歧视的、看笑话的人、嘲热讽的，甚至是我一到学校，我就是大家关注注目的焦点。如果你要知道详细的内容，你可以去网络上查我的家里故事，反正上面都有资料。反正我并不觉得我以前有做什么错事让大家骂那么凶。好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的心境。你要知道，因为社会的形成，大家都需要统一一点的思想，因为如果太复杂的话，社会就不会形成，就会很乱。所以为了方便，为了大家好过生活，社会形成了，但大家的思想要偏统一一点。所以大家取了一个最大公约数，大家最能认同的方式来过生活，大家就相信了那个信念，相信这个真理。而我最近就在想，真正的真理到底是什么？真理存在吗？我想了又想，想了又想，我就发现这世界上最大的真理就是没有真理，因为众人之间根本就不存在通用的真理。因为我觉得相对主义吧，什么是善，什么是美，它都因人而异。重点是，只要我们不造成别人的困扰，做什么都行。像我以前拍的影片，我讲真的，我也没有造成别人的困扰啊。但我那时候是被骂得很惨，然后也因为做这件事情改变了我后面很大的人生。最大的真理就是没有真理，你就是用你的方式去过你的人生，创造你的生活。八年前的我还不懂这些，八年后的我，我懂了。我想把这个东西拍成一个影片，未来的我或许看了会会心一笑。我老了，我会觉得哇，我以前很勇敢的，我敢做这件事情。来，我的笔记有写到，如果你不愿向别人揭露自己，你便无法向自己揭露自己。这不仅表示了你压抑了真实的自我，也意味着属于你的那么多可能性，将永远不会在必要时展露。送给你。我影片不想要废话太多，这影片或许有点长，但偶尔拍一下又不会怎么样。我只想告诉你，我们就继续创造，继续体验。你的每一分每一秒都在创造，在创造你的最伟大意象之最恢宏版本。小明，我也不知道我人生会养一只猫，但我就是养了，这就是我自己选择跟我自己创造的人生。Say bye bye， 小明 say bye bye。好，各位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不是，goodbye。